折这60秒，5月15号礼拜四，台股3金追捧连4涨，外资、中实户以及散户融资增加15亿，可是这一波融资还是减肥了800多亿，今天只小小跌52点，不要幻想台股会打第二只脚回到17306点，那你第一档买入了，赶快逢低承接那些还没有起涨的股票。台币今天大幅度升值1.3角，因为今天深夜就会公布汇率操纵国，台湾列入的话就非常麻烦了。央行但是表现台美友好，我升值给你看的，明天过后台币就有机会不会升值那么凶了，鸿海就不会有那么多汇兑损失了。台积电1000元以下都是老天爷送给你的礼物。政府说国安基金7月前都不会退场，有国安基金好安心。0.687美债台币升值，造成美元的美债下跌，还有昨天 TOT 美债本身的下跌，美债还是有机会重返光荣的。2603长荣，恭喜我们有买进长荣所有会员们，持股获利续报。2303联电股价持续创新高啊，一样获利续报。6104创维，我们反弹物价反弹了57%啊，索取反弹物价的观众朋友们获利续报，创维还在创新高，我觉得鸿海有机会跟广达一起往上冲，伟创也是如此。只要60秒，明天见哦。